风水。凝成黑点的空间一刹那就发出惊天动地的轰响，仿佛爆炸一般，但却没有能量扩散出来，只在空中画出了一道黑环。就在众人莫名其妙的时候，那黑环仅仅停留了半个呼吸就凭空消失了。在原地上，李云霄的身影缓缓显现出来。云少，云霄大哥！十余人惊呼一下就围了过去。李云霄静静地站在那儿，脸上露出迷茫的神色，随后眼中雾霾散去，变得清明透彻起来。如何了？可曾拿到炼方？林木迪急促地问道。所有人的目光都聚集在他的身上，满是期望之色。李云霄突然一笑，扬起嘴来，正是那自信和得瑟的样子，仿佛一缕阳光，让人暖心。呵呵，太好了！林武迪抚掌大笑，这真是界王大人有灵，天道运转，站在我们这边啊！天照子满是饥渴的样子，迫切地说道：“快，快拿那炼方来，我看看。”李云霄眯着眼睛笑道：“没有得到炼方。”四周诡异般的静了下来，没有半点声音。啊？说啥？林木迪呆滞了一下，笑道：“你在开玩笑？”李云霄摊开双手来：“真没有得到炼方，不仅炼方没得到，而且所有物品全都给毁了。”天照子愣道：“那你还这么高兴？”李云霄瞪眼道：“要不然怎么办？我去哭死啊！”众人一阵无语，并且气氛有些低落起来。李云霄看着大家呵斥道：“你们这是干嘛？一个个垂头丧气的，好像没有炼方我就要输了似的。别忘了当年是谁赢了他。”天照子叹道：“哎，大家都回去吧，又不是死了人，顶多比试输掉而已，干嘛都愁眉苦脸的。”丁玲二忙说道：“还没比呢，而且云霄大哥胜算是极大的。”端木有玉将那玄阳取了出来，递给李云霄：“空间规则所凝之物，炼制圣器的必备材料，送给你了，不谢。”李云霄瞳孔一缩，盯着那玄阳，忍不住大笑起来：“哎呀，多谢玉公子！”他毫不客气地收了起来，脸上洋溢着喜色，似乎兴奋过头了。天照子也取出寒光剑：“宝剑赠英雄，这个也给你了。”李云霄也是大喜，对此剑爱不释手，不断地把玩：“多谢大人。”天照子笑道：“应该的，术道对决之事你也不用放在心上，不过是一场比试罢了，相较而言，魔战才是当前的首要任务。”李云霄郁闷道：“听大人之言，我好像输定了似的。”“哎，哪有哪有，我只是让你凡事放开一些，对决其实并没有那么重要。”天照子拍了拍他的肩膀，其余之人也都是不断地安慰他。李云霄竖起了中指，鄙视道：“懒得理你们。”众人悻悻而归，虽然得到几件宝物，但大多还是显得有些落寞。毕竟两族之战关系着两族的尊严，而现在妖族示威。回到演武城后，李云霄便要闭关。林木迪似乎还回不过神来，拉着他偷偷地问道：“你真的没有得到炼方？”李云霄郁闷道：“大人也不信我。”林木迪悠悠地说道：“不是不信，而是我看你一点沮丧的样子也没有，即便没有得到炼方，怕是也得到了什么好东西吧。”他一副自信的样子，对自己的判断很有把握。李云霄
突然大笑起来。知我者，穆迪大人也。他偷偷地说道，我将那超旋空间取来了。什么？林穆迪吓了一跳，骇然道，超旋空间取来？什么意思？你得到了界王大人的秘藏环？那里面所有的宝物？李云霄摇了摇头，不是，里面所有的宝物都毁了，秘藏环也毁了，我得到的只是那个超旋空间而已，大人自己一看便知。他单手掐诀，眉心处一道白光射出，在前方投影出来，正是界神碑内的景象。在天地之间，一团奇异的空间不断扭转，好像无数光芒如同线团一般嘈杂在一起。林穆迪彻底呆滞住了，怔怔地说道，这也可以？李云霄点了点头，秘藏环内的宝物太多了，且不说有无炼方，就算真的存在，想要选中也几乎不可能，这概率就跟走在路上被陨石砸中差不多。林穆迪听得不住点头，赞同道，不错，所以在只能选一样物品的情况下，你将空间选了过来。他满是赞赏和夸赞的神色。李云霄笑道，正是，我开始也是怀着投机取巧的心思，心想若是将空间取走，是否能把所有的宝物都带走？但事实上并不能，取走空间的同时，所有宝物都被卷入了空间风暴内，不知流向何处了。林穆迪叹道，的确是可惜了，不过宝物终归有灵，都会寻到他们自己真正的主人，哪怕是一块原石的归属，也是命运当中注定了的。李云霄继续说道，即便没有找到炼方，我对这次比试的信心还是不小的，就是因为这超旋空间。大人可还记得风药离的剑？林穆迪皱眉想了一下，你是说冷剑冰霜？李云霄单手一抓，冷剑冰霜便落入手中，四周温度顿时降了下来，剑身上不断冒出寒气。李云霄凝视着这剑，说不出的复杂感觉，失而复得，但这剑已经没有了之前那样亲近了。毕竟彻底被风药离炼化完全，现在风药离死了，剑上的禁制也尽数解开，但李云霄想要炼化它，比之前还不是盛气的时候要难得多。不错，正是冷剑冰霜。李云霄盯着剑身，正色说道，当年风药离将整个雪之国都封印到剑内，将其炼制成圣器。当年我将星灭、晨光、斩妖三剑合一，炼制成亚圣器，其实是异曲同工的，便是将物品的属性叠加。林穆迪道，我明白，你现在想要将那超旋空间融入到玄器内，仿照风药离将其炼制成圣器。李云霄点了点头，大概就是这个情况。林穆迪道，那你有多大把握？李云霄摇了摇头，没有把握，或许二三成吧。二三成？林穆迪郁闷道，这个概率不够啊。李云霄笑道，现在不是够不够的问题，有概率我就已经知足了。其实大家都知道，穆迪大人也知道，真正论术道的话，我应该不是爱的对手，这点儿即便是我自己也明白，当年若非投机取巧，我也不可能赢他。林穆迪长叹道，此人的确是万难一见的术道天才，我们也不便为难你了，尽力而为吧。
他将那密藏环内所得的宝物取了出来。此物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你且拿着吧，或许哪天用得上。李云霄打开玉盒一看，愣了半晌，也不知道是何物，便收了起来。我会尽力的。回到密室后，李云霄便直接进入戒神碑内，盘坐在那超玄空间前，闭目沉思起来，很快便入定。丁灵儿回到演武城后，也开始忙碌起来，因为爱列出了长长的材料清单，其中大多数都极耗时间精力。他也想过在材料上做些手脚，但瞬间就否定了自己的想法，因为他知道李云霄绝不会同意的。相较比试的胜负，李云霄必然更看重强者的尊严。三个月时间眨眼便过，演武城内的气氛开始变得活跃起来，街头巷尾全是讨论着数决之事。这三个月来，妖族所在的区域每天都是被一层祥云笼罩，爱似乎在炼制一些厉害的东西，不断有大量的材料运送进去，但谁也不知道是何物。天照子忍不住好奇心，答应保密之后便被允许进去观看，出来之后便连连叹气，感觉整个人都不好了。这一下更是加重了林木迪等人的担心。三个月中，陆陆续续还有不少强者来到演武城，王座藤光也寻了出来，加入到天武盟中研究那大往生极乐阵。魔族在红月城一战后也似乎沉寂了下来，几大裂缝处都只有一些低阶魔族出现。第一座仿照通天岛建成的移动城堡也出现在演武城上空，巍峨宏伟，有千丈长宽，正好作为两族数决比试之地。李云霄闭关两个月后便出关了一次，找来波木详谈。波木曾经炼制了如是我闻，也算是有炼制圣器的经验，多少能够得到启发。终于要开始了吗？丁灵儿望着那长空上破晓的晨曦照射下来，落在演武城中，昭示着新的一天开始。他的目光投向妖族部群，一直洋溢在天空上的彩光直至昨日才散去。想必是艾大人已经做好万全准备了，那云霄大哥呢？他的目光再望向另外一处，依然静悄无声。别担心了，当年便是飞扬战败的艾，今日只是当年再现罢了。屈红颜的声音传来，人已经出现在丁灵儿的身后了。红颜姐姐，丁灵儿忙迎道，云霄大哥真的有把握吗？屈红颜微微一笑，望着那个方向颔首道，天下间若是他也不能战胜爱，就再不会有第二个人了。